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景天博利用职务贪污判刑未到案，地检署发布通缉令。不分区立委政党抽签，共18个政党选票也创下史上最长，有70公分。移民署查获14名印度籍男子逾期停留，桃园住处就像是个印度村，将被驱逐出境。广东深圳工业区土石崩塌，今天救出了一名被活埋67个小时的19岁男子。我是王琦如，欢迎收看今天12月23号的公视晚间新闻。首先带您关心的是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景天博，因为利用职务索贿贪污，在今年11月被判刑了11年6个月定谳。没想到12月1号他没有到案执行，地检署已经发布了通缉令。但是景天博在高雄的房产早在官司诉讼期间卖掉了，改名景树华，妻小也是加拿大的公民，可能已经潜逃出境。地检署表示目前没有发现出境的记录，但是确实也掌握不到他的行踪。被发布通缉的就是这位现年59岁、长相斯文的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景天博。他因为利用职务向被告索贿，在今年11月12号被判刑11年6个月定谳，没想到12月1号却消失无踪，没有到案执行。本署检察官认定，景姓受刑人已经逃匿，行踪不明，于今年的12月1号下午15时许正式的发布通缉，并申请法院没收其已之前拒保500万的保证金。景天博曾担任熊检发言人，常在媒体上宣布侦破不法案件，但自己却不止向被告索贿，还交换投资马来西亚的机会，不法获利估计超过10亿元。2012年检方侦办时，就曾将他收押禁见，但一审期间，法院却让他500万元交保。多次提出这个景姓受刑人涉嫌贪污及泄密的犯罪嫌疑重大，且他过去经常出境前往外国，有多个外国的金融账户，且其妻女都有加拿大公民的身份等等事证，显然有高度逃亡之余。但是一审法院在审理期间，仍然于101年6月26号同意以500万元拒保。如今景天博在高雄的房产已经卖掉，在台亲友也说不知去向。虽然他被限制出境，目前还没有发现出境记录，但警方确实掌握不到行踪。如果确定景天博逃到加拿大，熊检表示将请外交部洽请加拿大政府协助。记者王介村、许正俊高雄报道。继续来看台东挟持大学生当人质事件，嫌犯林国正在昨天下午弃械投降，人质平安获释之后，林国正马上也被带往台东地检署侦讯，被依涉嫌强盗以及非法剥夺他人自由等罪嫌，今天凌晨收押禁见。而对于嫌犯指控遭到警察诬陷，被指控的刑警小队长今天也出面澄清。历经21小时的持枪挟持人质事件，最后平安落幕。嫌犯林国正被移送台东地检署侦讯。他对外声称，是因为遭到刑警小队长刻意栽赃诬陷，才会持枪挟持人质。而被指控的刑警小队长上午也出面澄清，强调不排除提告。侦办案件均依法定的程序本案也报请台东地检署检察官指挥侦办对犯嫌不实的指控将依法提出告诉。台东地检署表示，会针对嫌犯的指控进行调查。检察官在凌晨也已经传唤林国正涉及强盗案部分的2名同伙讯问，侦讯后两人被限制住居撤回，而林国正因为持枪又挟持人质，犯行重大，被台东地方法院裁定收押禁见。因为他一直认为他所涉的持枪强盗部分是被他的朋友出卖，然后联合警察来诬陷他，那这一部分其实我们卷里还是有一定的事证，不然我们不会随便发拘票。至于他最后到底事实的细节部分，那当然是要等待我们调查之后我们才能够厘清。因为他现在等于是因为挟持人质又多犯一条302条第一项的罪，那这一条罪是5年以下的罪。这起持枪挟持人质事件，警方被外界质疑办案不力，才会花了21个小时落幕。台东县警察局表示，整个过程嫌犯情绪反反复复，又有枪械，为了考量人质安全，尽量以谈判取代攻坚。
我们是一定是以营救人质为人质的安全为第一考量哈。整中我们持续透过谈判人员及亲友温馨的喊话。嫌犯林国正目前羁押在台东看守所，所方表示目前他的情绪稳定。记者张明哲台东报道。这三位男大学生遭挟持，在历经21个小时的对峙之后，林姓嫌犯终于在昨天下午释放了最后一名的人质张姓同学，让整体事件和平落幕。台东大学表示，后续将对这三名学生进行心理咨商和辅导。身穿黑衣的嫌犯林国正被警方带出屋外，直接送上警车。平安吗？身体状况还好吗？而被林姓嫌犯挟持的最后一名人质张姓同学也终于获释，连带笑容，在家人和警方的陪同下低调离开现场。这起挟持案，林姓嫌犯当时为了躲避警方的追捕，逃进这一处民宅，并持枪挟持了三名男大生。他都不讲话，然后因为我们跟他没有很熟，所以我们想说他怎么突然进来，就后面就一个人拿枪指他走进来。所以他先挟持了学长，对，然后再来挟持你们两个，对对。所以你们看到学长其实已经被枪顶着了，对。其中陈姓和许姓同学先被释放，张姓同学持续被挟持。而在被挟持的过程当中，张姓同学也从窗户探出头向大家喊话报平安。和平落幕之后，校长也表示将会加强学生的安全。在这边是一个个案，可是这个有可能在其他的校园都发生啊，所以我想也要加强啊各个校园的啊，教育部应该都有通告各啊那个校园都要加强这样的警戒。而校长也怀疑张姓同学曾帮嫌犯说话，疑似有斯德哥尔摩症候群，可能产生同情嫌犯的人质情节。不过张姓同学在事后po文回应，不晓得自己有没有这一种症状，但当时被枪指着头，其实没有太多反抗机会，也感谢所有帮助他陪伴他的人。而历经21小时的挟持案落幕，校方表示会对这三名学生展开心理辅导和咨商，希望可以帮助他们，不要让这一段经历成为内心阴霾。记者综合报道。七大工商团体今天持续举办台湾经济发展论坛，邀请了亲民党主总统候选人宋楚瑜谈论未来经济发展的施政对策。现场工商人士针对如何改善投资环境、如何维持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等等问题进行提问。宋楚瑜强调，未来在经济整合上会用务实的态度，利用政治手法和中国大陆对话，寻求台湾最大的利益。七大工商团体举办第二场台湾经济发展论坛，邀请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对谈。对于未来的两岸策略和财经政策的规划上，宋楚瑜强调，两岸关系的和平发展上会用务实的态度和中国大陆对谈，寻求台湾最大的利益。未来当选之后，会积极带领政府加入亚投行等区域经济组织。经济性质的不涉及到主权问题的事情，我们应该透过政治的杠杆跟对方很严正地说，我们对于这些经济整合的，我们有权利去参加。而合资的存费、调涨电价这些能源政策的看法上，宋楚瑜强调，在获得充足的代替能源之前，不会轻言废除核电厂。可是他坚决反对合资，因此在电费的调涨上也要从电量、电价等方面研究，不能乱涨，是要核实实在的实，你要把我们现在电价的这个价钱和我们现在用电量和我们现在所产生的问题，把它搞清楚之后再定一些政策。至于不少工商人士针对台湾的投资环境落后、缺工、缺电、劳动成本过高等问题来问宋楚瑜，宋楚瑜是强调，未来当选之后会做有执行力的领导者，整合中央跟地方的资源，从改变政府组织的保守文化开始着手，兼顾企业及劳工的利益。记者陈嘉欣、张子佳台北报道。来看民进党今天再度对国民党党产议题发动攻势，党主席蔡英文今天下午举行的记者会表示，选后民进党将推动制定政党法，明文确立政党非盈利的社团法人本质，并且推动制定政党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让国家可以追讨国民党的不当利益。蔡英文也呼吁企业不要涉入国民党党产的争议，以免陷入纠纷。改造国会，改造国会，推动政党法，
推动正当化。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蔡英文23号下午以民进党主席身份，在民进党中常会后率领多位中常委共同举行记者会，表示民进党中常会通过决议，将在选后推动制定政党法，明定政党是非盈利的社团法人。尽管现阶段国民党以信托管理为托词，但事实证明其信托对象仍是关系企业。国民党能够轻易掌控党营事业的经营跟资产的处分，更继续收取巨额的资息，造成政党竞争的不公平。民进党也希望尽快制定政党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处理国民党的不当党产和利益，将国民党在威权时期以不正当的手段取得的财产利益都应该要厘清真相，予以追讨，还给国家跟人民。蔡英文也向国民党喊话，选前应冻结资产处分及移转，并呼吁企业不宜涉入。对于国民党在选前加速处分党产，我们呼吁朱主席应该要悬崖勒马，我们也期盼企业主应该发挥社会责任跟道德的良知，不要涉入国民党党产的处分，避免购买或接收，以避免未来陷入争议跟纠纷。另外，针对国民党立委蔡正元和前国民党立委邱毅持续开记者会质疑蔡英文炒地皮，民进党在下午由发言人黄帝颖律师再度向台北地检署告发，两人涉嫌违反正副总统选罢法，意图使人不当选。记者张雄、陈昌维特别报道。而国民党总统候选人朱立伦今天则提出了投资台湾七大政策，为了鼓励台商盈余回流台湾，他仿效美国政策，主张对回台投资的台商，就其投资额度有超过一定的门槛，免征盈利事业所得税，并且主张要打造公平的租税环境，落实轻税减征的目标。台湾出口衰退，今年经济成长率保一再添变数。面对台湾经济的窘境，国民党总统候选人朱立伦提出投资台湾七大政策，包括鼓励优良台商返台投资，打造公平租税环境，强化基础设施工业区更新活化，增加产业劳工供给，加速法规松绑及推动，以及市场开放有效吸引外资。很多台商在国外的一些获利，他也希望汇回台湾，但是我们希望他汇回台湾的时候，这些钱呢，基本上要不能做房市股市的炒作，而真正的能够投资台湾，而且要创造就业机会。朱立伦也模仿美国吸引海外资金回美国投资的政策，对回台投资的台商其投资额度免征盈利事业所得税，并主张要打造公平租税的环境，落实轻税减征目标，并强化基础建设，稳定水和电的供应。我们现在的所有的供水事实上跟农田水利是混合在一起的，但我们要透过节流引水的方式，减少水资源的浪费，全面的检讨现在所有的火力发电跟天然气的发电，那我们提高它的效能。而针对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蔡英文亲上火线，再度发动党产议题的攻势，朱立伦表示，民进党碰到困难危机或有人质疑他个人财产的时候，就把国民党党产拿出来当作提款机，呼吁候选人应该提出好的政策让民众选择。记者吴友仪、林国煌台报道。中选会今天进行了不分区立委政党号次的抽签，共有18个政党参加抽签，创下了历年来最多政党参选的纪录，选票也是史上最长，长达70公分。抽签结果，民进党抽到1号，民进党秘书长吴钊燮当场开心喊出签王，国民党则由立法院长王金平抽中了9号，他说这代表国民党长长久久国会过半，而亲民党由秘书长秦金生带队抽中了2号。中选会举行第9届不分区及侨居地委选举政党号次抽签，这次共有18个政党179人登记，将角逐34席不分区立委，而选票也是史上最长，长达70公分。依登记顺序，首先由民进党上台抽签，民进党秘书长吴钊燮代表抽签抽中了1号。他当场喊出签王，台下也响起掌声。在政党票的时候。投1号，台湾一起点亮台湾。而国民党由不分区立委第一名立法院长王金平代抽，他抽到9号，说9会勾票。因为过半年是长长久久的事，9呢哈也是台湾就是告就是勾了，我们把选票都能够招揽进来了。而亲民党由秘书长秦金生带队抽到2号，也相当满意。接二连三来为人民。来为国家
来做更好的奉献和付出。各政党抽签结果依序为一号民进党、二号亲民党、三号自由台湾党、四号和平各联盟党、五号军工教联盟、六号民国党、七号信心希望联盟、八号中华统一促进党、九号国民党、十号台联、十一号时代力量、十二号大爱宪改联盟、十三号绿社盟、十四号台湾独立党、十五号无党团结联盟、十六号新党、十七号健保免费连线、十八号树党。记者王启如、彭耀祖台北报道。普讯创投内线交易案上周宣判定谳之后，董事长柯文昌遭判刑的九年引发了高度关注。继周一宏基创办人施正荣等四位企业大佬出面力挺之后，今天联华神通集团董事长苗峰强也出面指出法院判决存在的许多的争议，他认为现行法规与实务有落差，未来企业并购买股票恐怕容易误踩红线。普讯创投内线交易案宣判定谳，董事长柯文昌遭重判九年，并科罚金一亿元。继周一宏基创办人施正荣等四位企业大佬罕见召开记者会出面力挺后，联华神通集团董事长苗峰强也召开记者会，认为柯文昌只是单纯投资，因为买股时间点在美商捷普宣布并购绿点以前，对于法院将投资意向书当成内线交易的明确时间点相当不认同。这个 LOI 的太广了，我跟大家刚才报告过，就是说我大部分的 LOI 都是丢到碎纸箱里，有杀鸡儆猴的条款很好的，但是杀鸡儆猴就是什么就杀杀杀的话，那这个呢就值得我们来想这件事情。但不少学者认为，就法规面而言，只要投资关系人就该回避，没有模糊空间。投资意向书虽然没有拘束力，但一旦公布还是会影响股价。进场买股已涉及内线交易，你们就应该知道你根本就不应该买，他们还去买，那哪有什么何必去讲什么消息明确不明确，你根本就不应该去买签意向书哈。那从证交法来看的话，那他应该是相当明确，可能会影响公司股价。企业界认为，发动并购或购买库藏股都需要买卖股票，至于哪个时间点买卖才涉及内线交易，目前法规难以认定。而法学界却认为，普讯的判决只能以个案来认定，没有修法前还存在着不少模糊空间。记者黄立伟、陈保罗台北报道。健保上路二十年来，全台社区医院从原本的568家，到现在只剩下了225家，几乎是腰斩一半。今天有数十家社区医院代表一起出面抗议健保没有落实医院分级转诊制度，造成的偏乡地区医院经营的困难，纷纷倒闭，也间接偏乡影响了偏乡民众就医的权益。明天下午还将走上街头，向监察院来按理申告。分级医疗救健保。来自全台数十家社区医院代表绑上红色头巾，高喊口号抗议健保没有落实医院分级转诊制度，造成不少民众不管小病或大病都习惯往大医院跑，也使得社区医院病患越来越少，部分小医院经营困难纷纷倒闭，间接影响偏乡民众的就医权益。像南投、像屏东、像台东，已经几乎快没有地区医院了。那这对这些民众来讲，没有人替他们发声。根据台湾社区医院协会统计，健保上路二十年来，因为实施医院总额支付制度后，全台社区医院从原本的568家，现在只剩下225家，几乎腰斩一半。而且花东地区只剩6家，万一又出现类似921大地震等重大灾害时，紧急救难医院人力恐怕不足。因此要求卫福部健保署应落实健保法规定的分级医疗制度，让社区医院能维持一定的服务能量。我们是尊重，因为这本来就是一个自由民主的社会，它要变大或变小，在基本在我们的法律上，其实是有他们自己可以操作的空间。健保署强调，民众如果不透过转诊直接到医学中心看诊，目前定额部分负担为360元，但透过转诊只要210元，但这是民众就医自由，无法强制。不过台湾社区医疗协会已经决定周四下午将走上街头，向监察院按铃申告，请监察院主持公道。记者赖雪梅、刘汉林台北报道。移民署桃园市专勤队在桃园大溪的一处透天厝查获的14名印度籍男子，都是预期停留的人士。14人挤在同一住处，俨然就像是个印度村。经过调查，发现他们是来台非法打工，目前呢正在追查非法的雇主，而这14名外籍男子也将被驱逐出境。
几名外籍男子面无表情地坐在地板上，面对专勤队人员提问，低调没有回答。一名属桃园市专勤队17号在桃园大溪的一处透天厝中，查获到14名印度籍男子，发现他们都是逾期停留人士，涉嫌来台非法打工。是以商务，大部分都是以商务观光的签证来台湾，好，都7天或14天的签证。那经过询问的话，他们是在工地或做一些那个打扫的工作，比较基本的出工。一个住处挤14个人，俨然是小小的印度村。专勤队表示，滞留台湾最久的已经超过2年，最短1个月，大部分来台时间1年左右。由于皮肤较黝黑，因此民众才会发现检举。从他们居住环境来看，大概是从事工地建筑业粗工，而因为语言不通，雇主疑似为了方便，还取了黑噜噜、阿甘等绰号来辨识。接下来我们会继续追查他这次雇用他们做这些粗工的雇主，那这些印度人我们也会依照移民法规定帮他们遣返。专勤队声明，这是首度在桃园查获有这么多逾期居留人士的群居案件，将继续追查雇主以厘清案情，同时也呼吁民众不要雇用未经许可的外国人工作，否则将依法开罚。记者台北桃园综合报道。广东省深圳市光明新区的工业区20号发生了超大型废弃土石崩塌的事件，灾害现场足足有50座足球场那么大，救援工作是困难重重。今天清晨6点38分左右，才救出了一名19岁的幸存者，他在厚重的土石堆里被整整活埋了67个小时。中国的武警与消防官兵23号凌晨3点半在滑坡体西侧发现2名受困者，但其中一人在被挖掘出来之前已经没有生命迹象。救难人员经历3小时的挖掘，终于在6点38分救出了第一名幸存者。他是来自四川重庆市19岁的男子田泽明。当时呢，在大楼倒塌的过程当中，大楼的一个结构件，他当时在一个很小的办公室里，墙体和一扇门板形成了一个非常小的生存空间，而就是这样一个生存空间，几乎支撑了他整整3天的时间。这起发生在20号早上、史上罕见的超大型废弃土石崩塌事件，灾害现场总面积达38万平方公尺广，足足有50座足球场加起来那么大。部分地区堆积的泥层足足有10公尺深。媒体以空拍机鸟瞰灾害现场，一望无尽的土石底下埋了3个工业区、30多栋的建筑物。那些建筑垃圾啊，然后挖起来的泥土啊，没地方倒嘛。城里边收了钱的，听别人说是300块钱一车。中国国土资源部的消息指出，才短短2年时间，工业区的小山头就出现堆积如山的土石与建筑废弃物，陡峭的坡体结构非常不稳，连日大雨的冲刷，悲剧就此发生。深圳市副市长刘庆生与住建局局长、光明新区管委会主任22号在记者会上向遇害的罹难者致哀，而事故发生已经3天，官方仍旧未公布确切的死伤或者是活埋人数，而以失联一词含混带过。官方至今的说辞是一死76人，行踪不明。记者王慧文整理报道。再过2天就是耶诞节了，以往在欧美国家已经是银白色的世界，但是今年却因为暖冬，不但看不到白雪，德国首都柏林竟然还樱花盛开，变成了粉色系的耶诞节。粉白色相间的花朵在枝头上绽放，仔细一看竟然是樱花。德国柏林街头在耶诞假期间竟然是花开满树，完全看不到白雪堆积。Weiße Weihnachten ist eigentlich nur noch auf Plakaten, ne?今年入冬后，因为气温异常温暖，德国平均温度都在7到11度，不如往年白雪皑皑，让樱花提早盛开，居民只能迎接粉色耶诞节。纬度高的国家像是俄国，往年早已大雪纷飞，今年同样出现暖冬现象。俄国红场旁边架设的冰制滑梯，因为气温不断融冰，让主办单位只能挂上道歉文，暂停开放。В центральном регионе России проходит под знаком ни дня без рекорда. Последние дни температурные рекорды предыдущих лет для этого времени года были прикрыты во многих городах на европейской территории России, в Москве в частности.
今年莫斯科冬季最高温达到7度，是继1982年冬季高温记录5.4度以来最高温的一年。尽管许多游乐场街头都换上了新年装置，但却让人感受不到冬天寒冷的气息。Я говорю, это не русская зима, это совершенно неправильно. Мы радуемся елочкам, нарядам, все, но не хватает снега, не хватает этого легкого мороза и прекрасное настроение, которое дает именно снег.目前欧洲各国都感受到了暖冬威力，影响了靠雪吃饭的行业。预计耶诞节当天将可能看不到下雪的美景，不少民众也希望跨完年后能够进入真正的冬天。记者陈世彤报道。2015年国际间最受瞩目的大事之一就是欧洲的难民危机，起源于欧洲的国际移民组织 IOM 最新发表的统计显示，今年从中东与非洲逃往欧洲的难民已经达到了100万人，达到2014年的4倍。而因为有关地区冲突迟迟未能解决，2016年仍将是有大批的难民流向欧洲。从今年上半年大约4月左右，这样的画面就不断在地中海海域上演。This is 3 to 4 times as many migrants coming north and refugees as we had in the year 2014. 国际组织的统计显示，上百万逃往欧洲的难民中，有97万人是越过地中海，选择意大利或希腊作为进入欧洲的跳板。当然，造成难民死亡的也以这个海域为最多。The death total is very close to 3,700, primarily in the Mediterranean, central Mediterranean. 即使平安登陆意大利或希腊，难民的另一场噩梦也才要开始。意大利和希腊本身经济问题重重，转身要欧盟帮忙，但难民移动路线上的许多小国同样无能为力，不仅纷纷筑起围墙阻挡难民入境，也放话不理会欧盟分配难民收容的配额。联合国官员认为，如果国际间没有一致性的方针，就无法真正解决问题。We need a new deal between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with Europe in particular, and Syria's neighbors. It is clear that without education for their children, access to the labor market, and protection against poverty, more and more Syrians will see themselves left with only one option, moving on. 然而，11月的巴黎恐怖攻击，凶嫌之一被发现持有叙利亚护照，寻难民途径抵达法国。后来又传出伊斯兰国恐怖组织已经掌控伊拉克跟叙利亚的护照发行机构，加上难民持续涌入，超过有关国家的入境管理能力，连先前愿意收容大量难民的德国警方也表达了同样的忧虑。记者徐佳仁报道。希腊在23号一大早通过了划时代的法案，给予同居的同志伴侣享有跟异性伴侣一样的财产跟继承权益，但是并没有允许同性的婚姻以及领养小孩的权益。不过在保守势力强大的希腊，这样的改变并不容易。希腊同志权益团体在雅典国会前开心庆祝同性伴侣民事结合法案通过。Και ας μην είμαστε 100% χαρούμενοι και χαρούμενες. Σήμερα ναι, θα το γιορτάσουμε. Αύριο θα βάλουμε τους καινούργιους στόχους μας.尽管面临保守派政党以及影响力强大的东正教会强烈反对，但在在野的社会党力挺下，法案最后以193票赞成、56票反对通过，给予同性伴侣民事结合的权益。透过法律，也就是民事法，确立并保护同志伴侣关系等同或类似婚姻的结合关系。新法解决同志伴侣的财产跟继承问题，但没有允许同性婚姻以及领养小孩。Αναγνωρίζουμε τη δυνατότητα όλων των ανθρώπων, ανεξαρτήτως φύλου και σεξουαλικού προσανατολισμού, να συμβιώσουν και να πορευτούν το δικό τους δρόμο στη ζωή, όπως εκείνοι θεωρούν ότι τους αξίζει, να έχουν ίσα δικαιώματα απέναντι στη ζωή και στο θάνατο.希腊2008年实行的民事结合法，
把同志伴侣排除在外，并因此在2013年遭到欧洲人权法院谴责希腊歧视同志。接受金援的希腊被欧盟国际货币基金要求进行社会改革，齐普拉斯政府只好在盟友部分反对党跟教会的强力反弹下力推这项划时代法案。目前在欧洲承认同志伴侣权益的国家逐渐上升，包括英国、西班牙、塞浦路斯在内，但欧盟本身还有许多成员并没有跟进。记者陈秋梅报道。继续镜头转回国内来关心，在苗栗财政困窘，紧销超前津贴六个月没有发放了，让很多基层员警大叹无奈。县长徐耀昌紧急透过了党政平台向行政院先借了20亿的周转金，确定在24号前就可以拨入相关的津贴。但是此时中央答应借钱，也被外界质疑有选举考量。不管是苗栗院里的反风车抗争，还是苗栗县府前的反征收抗议，不论群众怎么喊怎么骂，第一线的员警尽责的坚守岗位。近几年苗栗重大公共建设抗争事件不断，基层员警一执勤就是好几个小时，加上原本治安勤务也要执行，超时加班工作更是家常便饭。不过苗栗县的警义消却已经六个月超勤津贴没拿到，基层员警大呼好无奈。多多少少的时候，可能闲聊之间可能会提到这些问题，那多少可能会提嘛。嗯哼，每大家原则上大家都希望说薪水啦、津贴啦，不管哪一个款项，都是希望正常能够按时准时下来嘛。根据统计，苗栗县警消六月到十一月的超时津贴加起来大约1900多万，另外包含生育津贴、社区社团相关补助也都没下文。县长徐耀昌紧急向中央调钱，最后透过党政平台来协调，行政院答应先借20亿应急，24号平安夜这一天就可以入账。县政府真的是迫在眉睫，而且年关将近，那我们已经在经过他们这些高层的帮我们协商，然后用这个贷款，就用抵押贷款的方式借出了这笔钱。超勤津贴拖了半年，终于还是拿到了。基层员警表示体谅县府的财政困难，也让家计终于可以维持。而县府强调，这笔钱只是跟行政院先借，发放的时间点刚好靠近年底结算，跟选举没有关系。记者林建生，苗栗报道。国立中兴大学今天清晨传出了火警，土木环工大楼一间实验室的仪器不明原因起火燃烧，还好消防队及时赶到现场扑灭火势，没有人员伤亡。但是今年兴大已经是发生多起火警，包括在四月的化学实验室气爆，九月的牧场阳社火警。消防表示，为了学生的安全，老旧管线和设备将会逐步更新。消防队赶到火灾现场，发生火警的是中兴大学土木环工大楼6楼的实验室，还好范围不大，10分钟就顺利扑灭。目前实验室已经封锁，起火原因还要再调查。我们立即从内部进去破坏窗户，然后利用室内消防栓进行灭火，然后进去室内搜索后发现现场是一个实验的机器起火燃烧。这次的火警虽然没有人员伤亡，但兴大今年已经发生多起火警。4月30号，化学馆2楼的仪器室突然爆炸，门窗玻璃都被震碎，连墙壁也因为强大的爆炸威力变形。9月23号，学校内的阳社疑似电线走火，造成16只羊被呛死。校长也很重视这个问题啊。那以化学系的人们已经有编列一些预算去修改更新他们的这个线路系统。那整个学校也会做逐步的来做这个确认跟做更新，这个是目前我们一定后续会继续来做的这个工作。中兴大学表示，学校部分大楼历史悠久，管线已经老旧，除了更新电路系统和设备，也会加强学生的防火观念和演练，特别是实验室的安全标准流程，一定会要求实施落实。记者邱慈培、彭安群台中报道。有百年历史的高雄中学高雄女中明年暑假将出现史上第一次合校上课，因为雄女校舍要趁暑假的时候来施工，已经向雄中提出了借校舍的请求，雄中也打算为此来整修厕所，迎接雄女学生的到来。很多学生觉得很有趣，也很期待。下课时间一到，涌出教室的几乎都是男学生。高雄中学是有将近百年历史的男校，但明年暑假就会有一栋校舍全部都是女学生，因为高雄女中也要来雄中上课。可以想到的，就比如说，
这个教室附近的厕所的处理哈，也许我们整栋的，如果出借整栋的教学大楼的时候，那可能那些厕所都必须要调整成女性专用的厕所。原来雄女的第一栋建筑老旧，外墙已经有部分裂痕，耐震系数也偏低。学校打算趁明年暑假施工补墙，两个年级的学生将分时段借用雄中教室。到火车站的交通方式就是比到雄女多很多啊，然后什么很多什么火车啊、公车什么东西，捷运都很方便。其实觉得蛮新鲜的吧，因为其实在女校也习惯了，对，然后可能过去需要适应一下。雄女学生觉得到雄中上课很方便，但还是有点害羞。雄中学生则很期待，还蛮爽啊，开心啊，还蛮期待的。这样子的话，可能会。就是要比较尊重女生一些啊，就是雄中可能一些阿鲁巴之类的吧。雄中雄女百年来将首度男女合校，两校都说平常就很重视性别平权，借这次短暂的合校给学生不同体验，也学习尊重异性。记者王介村、许正俊高雄报道。今天的总统大选系列报道，又来看第三次选总统的宋楚瑜，他是台湾唯一的省长，但是政坛路却走的波折。很多人会问，为什么73岁的还要再选？他说，就因为对台湾还有很多事放心不下。虽然是三位候选人中执政经历最丰厚的，但是面对两大党的夹杀，宋楚瑜这次选的并不轻松。他全台跑透透，下乡找朋友，除了要证明他的好体力，也要握过一双双手，争取乡亲的支持。就像我到了这个新竹，你去看看那条公路啊，我当年离开了就没有继续走下去。细数20年前担任省长时对地方的建设，今天看来却一点进步都没有。因为对台湾放心不下，他决定再投入总统选举。你把它当作侮辱，当作压力，当作挫折。73岁的宋楚瑜第三次选总统，这一次的竞选广告，他以沾满泥巴现身，表达所有挫折都是成长的养分，重新出发，要为台湾找出路。卷起袖子，动手实作，就算是愚公移山，也要为台湾打出一条出路。他觉得他是人生的最后一战，然后给他自己一个很强的使命感，那也他也很希望争取一个机会，让他这一辈子的功夫，这个可以实现。脱下西装，换上平底鞋，宋楚瑜宣布参选之后，积极下乡，往部落、往客家庄去，全台走透透找朋友，握手、签名、合照，几乎来者不拒，亲和力十足。来做省长是嵩山下海南发奔波，为行台乡亲认真去做事情。宋楚瑜这一次竞选主轴定调跳脱蓝绿，抛出大联合政府的主张，就连找副手也跨党派、跨性别、跨世代，找来民国党主席徐新盈。宋颖佩第一场造势大会万人空巷，宋楚瑜似乎也感受支持者回来了，给予热烈回应。每一个公开场合总是抓紧机会，把竞选理念、想为台湾、为人民做的事情一说再说。12年义务教育是向下要延伸，而不是向上去发展。谈教育，谈农民，谈经济，谈两岸，谈外交。宋楚瑜不改过去省长作风，从细微处体察民意。做省长、做管家婆的，做未来的总统，就是要非常鸡婆。如果我是2016年的总统，对于造成90%民众人心浮动的顶新判决案。一步步竞选影片道尽市井小民的生活与期待。宋楚瑜的竞选团队有跟随他多年的幕僚与年轻新血，激荡出不少创意火花，但政策说得清楚，面对两大党夹杀，民调数字始终不见起色。选情很冷，你会有当选吗？我可以这样讲，这就是我讲的改变从自己开始。选国家未来的领导人是在乡亲他们的手上，不是在政党的手上。
相较其他两位候选人，宋楚瑜拥有最丰厚的执政经历。宣布竞选以来，台北市长柯文哲也不避讳与他同台两次，从政超过40年，仍要努力带领台湾找出路。只是这样的理想能否实现，就看民意的选择了。记者王楚瑜、林志坚、林国煌台北报道。另外也要来看台北市长柯文哲，他日前接受媒体专访的时候指出，自己最大的缺点就是傲慢，也说他被全民宠坏了。上午他在出席公安督导会议报的时候，他说呢，这些缺点虽然还没有完全改掉，但是已经改了一部分。而外传选后包括了副市长林清荣以及邓家基等可能会被延揽入阁，对此柯文哲表示这是假设性的题目，等发生了再处理。台北市长柯文哲就职满一年，日前接受媒体专访时指出，自己最大的缺点就是傲慢，也说被全民宠坏了。上午他在出席公安督导汇报前受访承认，这就是他的缺点。为什么会说自己缺点是傲慢，会说自己是被宠坏？事实就是这样啊，不然讲什么？没改掉啊，改了一部分，还没完全改掉啊。柯文哲重申要感谢台湾社会对他还蛮宽容的，为何市民对他宽容？他则认为自己至少看起来比较诚实。而外传选后台北市执政团队将出现逃亡潮，包括副市长林清荣以及邓家基等，可能都会被延揽入阁。对此，柯文哲表示，这是假设性的题目，等发生了再处理。我怎么不晓得？那如果他们要走呢？再讲了，市府留不住人啊，也不一定了。那这个，我觉得这种假设性题目，我等发生再来处理。另外，台北市议会公务委员会发现，市府为了赶公共住宅进度，在预算还没有经议会审查前，就先行使住宅基金的钱用于盖公宅前的地质钻探、先行规划等，先斩后奏。对此，柯文哲表示，22号预算已经重写重送，请议会重审。他自己也是事情爆发，下属才跟他讲。至于是否会惩处，柯文哲说这是好问题，会再想一想。记者吴尔林、国煌台报道。最近台中地区风速降低，空气中细悬浮微粒又呈现的浓度偏高，日前也出现入冬最严重的紫爆等级。虽然台电因应台中市环保局的要求停了一部机组减少发电量，但还会不会有降载的空间呢？台电对此表示，必须要考量到电力供应的稳定问题。天空雾茫茫，看起来就好像罩了薄雾。台中地区这几天都像这样，其中这个月10号，细悬浮微粒浓度更是飙到了最高点，不少地区都是最高的污染等级。台中市环保局紧急要求台中火力发电厂降载，台电减少一个机组的运转，及时挽救空污恶化。除了这个以外，它就没有任何的动作。我们很期待，在以台中火力发电厂本身的角度来看，它是还有降载的空间。这几天东北季风减弱，台中地区空气中的 PM2.5 又再度爆量，台电紧急启动机制，停止一个机组的运转，减少大约550 MW 的发电量。不过环保局指出，每个机组大约还可以减少5%的发电量，大约是30到45 MW 的降载空间。对此，台电表示还要进一步评估。调度处那边如果决定我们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我们是听调度处的，不是听台中市政府的。我们只是居间呐，他有打，他有那个信息给我。我们这环保处就是说，在确认以后哈，然后就是给我们。台电表示，最近天气转热，用电量还在高峰，必须要考虑电力的供应稳定和安全，并不是一直减少运转就可以解决。而台中市环保局指出，市府已经拟定了自治条例，除了要求火力发电厂4年之内减少40%的生煤使用量之外，也要求露天的放煤厂在107年底全部改成室内化，减少空污冲击。记者林建生，台中报道。鼎新案一审判决无罪后，中部县市成立的中彰投消保联合律师团，明年新国会产生之后，将推动消费者保护法修法，包括在提起团体诉讼时，可以免提供担保金去申请假扣押，政府也可以成为团讼的主体。所以我们现在一定要修法，让他知道说你不处理，马上就有团体诉讼损失，你马上就会被扣住，你
动弹不得，他就不。鼎鑫饲料油案一审判决无罪之后，消费者哗然，民怨四起，还有什么救济管道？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有成立一个这个中彰投的消保联合律师团。不满的消费者除了发起秒买秒退味全鲜乳，抵制鼎鑫旗下的食品之外，中彰投消保官律师团将启动消保法修法行动。提起团体诉讼之后，在我们的消保团体可以免供担保的情况下去申请假扣押，那是不是可以更完整的来保障我们消费者，然后让他跟这个不良的业者之间的求偿的机制能够第一个更快速更有效。未来修法方向除了希望催生更多优良的消费者团体，政府的角色也要翻转，那包括我们政府机关也可以来成为团体诉讼的主体。自己最希望食安法能够做到的就是有意违反食品安全法的话，它是永远不能够再进食品行业。之前台中高分院已经完成鼎鑫案的分案，消费者团体也针对黑心油提出团体诉讼，求偿人数包括个人与学校团扇造成的权益损害，总计20000多人，金额超过38亿元，创下史上最高纪录。台湾食安事件包括鼎鑫案，除了等待二审判决，消费者的求偿路还很漫长。记者综合报道。要继续来关心历经21小时的惊魂台东挟持案平安落幕之后，从事发到人质获救前，电子媒体发挥了自律，不连线、不报道、也不上相关的跑马资讯，以免增加警方办案的困难。不过有平面媒体仍旧不时以快讯刊登挟持案的进度，加上网络社群透露出案发的地点，引来许多民众到现场看热闹，都让警方捏了一把冷汗。22号下午，台东人质挟持案，男大生一平安获救，各家媒体立刻及时连线。其实记者早在现场守候整夜，也持续采访，但在全案落幕前都不做任何的连线报道。我们本来也有模拟空间的画面，但是因为媒体也知道，但是媒体没有播放，所以也我们也跟媒体说不要播放因为他知道的话可能会有另外的想法这些东西，然后媒体的一些报道部分都蛮自律的。因为绑匪的房间里有电视，警方和电视学会就呼吁各家电子媒体不要报道，以免刺激到嫌犯情绪，增加办案难度。不过在攸关人命的当下，仍有平面和网络媒体不时以快讯报道相关新闻，不同的作业标准也引起争议。平面媒体就很困难，因为没有办法，现有的法律没有办法去规范嘛，所以他们自己本身的自律的行为或者是那个机制必须要启动，或者是他们有没有相关的惩处的规范。不止平面媒体及时报道挟持案的发展进度，也有人将警方攻坚的画面PO上网络社群，透露出事发地点。虽然有呼吁民众不要前往，反而让更多人知道消息，纷纷到现场围观，不顾自身的安危，踩踏封锁线，还拿手机狂拍。有专家就认为，碰上突发事件，媒体和网络的散播不只可能影响警方办案，让犯罪消息露出，也可能引发模仿效应。很担心说这个事情会接二连三的发生下去，这个社会的一个氛围上面的一种所谓的说法的民众会有一种被害被挟持的这种恐惧感。台东挟持案，警方没开枪，没用一颗子弹成功化解危机，但在过程中，媒体与警方的互动，以及在没有法源的规范下，网络散播该如何管控，都还有检讨的空间。记者蔡慧玲、陈立峰、张明哲综合报道。再过一个礼拜就是跨年连假，今年台北捷运42小时不收班，预估跨年夜将疏运320万人潮。而返乡交通方面，国道5号估计3天都可能会大塞车，因此除了高承载管制，还会延续示范中的头城主线红绿灯管制。元旦假期有3天，高铁、台铁热门时段的车票都已经卖完，高铁还推出4班加班车，凌晨也几乎被抢定一空。国道方面，元旦当天南下就是行车高峰，同样前一日11点到隔天6点免收费，实施单一费率。至于最容易塞车的国道5号，经过试办之后，高工局决定还是要在头城北上实施红绿灯管制。我们就是为了鼓励大众运输，所以就是开放路肩，然后做一个主线的这个移空的措施，让大客车可以优先通行。那以往大概本来20分钟路程，大概可以就是节省到10分钟左右。
虽然上周日第一次试办成效就被部分的小客车质疑，但高工局强调这是为了鼓励民众多搭大众运输，因此除了视状况启用红绿灯管制，大客车还是可以行驶路肩。另外假期的前两天南下上午会实施高承载管制，后两天是下午北上高承载。而今年台北101的烟火长达238秒，是历年最长。跨年夜台北市也将启动三阶段交管，12点过1点这边嘛，好，那大概我们目前的大概疏运的时间是2个小时，可以把大家全部都送离开这个新营计划局。台北市交通局表示，去年捷运跨年夜42小时不打烊，疏运了296万人，今年渴望上看320万人。市政府站及台北101站将是人潮状况过站不停，建议民众改从国父纪念馆、永春、信义安和、象山还有松山线的南京三民站进出。记者林正武、王新中台北报道。全世界有超过11吨的粮食被浪费，可是却有8亿人在挨饿。中山大学一群研究生发起的活动，只要到合作的餐厅点餐的时候标注要小碗，就可以累积一张贴纸，集满5张，餐厅就会捐出一张餐券给育幼院。目前已经获得了15家餐厅共同响应。一到中餐时间，中山大学附近的店家挤满了用餐的学生。不过饿归饿，并不是每个人都吃得下餐厅准备的分量。今天有点吃不完，因为蛮热的，吃不太下。今天太热，吃不下。为了避免浪费，一群中山大学企管研究所的学生跟学校附近的餐厅合作，推动“为食不碗，我点小碗”活动，鼓励食量小的人在点餐时注明小碗，就可以将省下来的食物拿出来做公益。在吃不完这部分，就是在避免它变成厨余之前，可以用这些食物来捐，就是捐给别人，就帮助其他有需要食物的人。想要少分量，餐点旁边写上一个少，然后老板会给你一个贴纸，然后你就在它旁边会有一个海报，然后就把那个贴纸贴上去。一次一张贴纸，每累积5张，合作餐厅就会捐出一张餐券给古山育幼院。我们就把那个省下来的钱捐给那个一些小朋友，这样子很好啊。哦，他想说我这样就饱了，然后我做一些公益，是这样的哈、哦。对啦。男生多还是女生多、啊？女生居多。全世界有超过11吨的粮食被浪费，可是却有8亿人处在挨饿。这虽然是很大的问题，不过这群中山大学研究生却愿意从自身做起，创造改变的第一步。去年合作餐厅有5家，今年已经增加到15家。记者李慧陈显坤高雄报道。第24届台北国际书展将在明年2月登场。由于适逢作家张爱玲逝世20周年，在展场内特别策划了张爱玲特展，将展示张爱玲的作品、手稿以及她的生活用品，让书迷们更接近这位文坛才女的世界。绣着雪花的蓝色毛衣，维持得跟新的一样。这件价值珍贵的上衣是已故作家张爱玲在1994年领取文学特别成就奖时所穿的衣服，那也是她生前最后一次公开亮相。这件毛衣就是张爱玲在她向这个世界最后一次展现她的身影的时候所穿在身上的一件毛衣，手里面拿着一个今日成今日猝逝的照片。很多人都说张爱玲就是她的嘲讽性，她就嘲讽她自己，嘲讽今日成。适逢张爱玲逝世20周年，第24届的台北国际书展特别策划张爱玲特展，以张爱玲的生活起居为主轴，展示她的日常用品，还有鲜少面世的作品《小团圆》的原书手稿，也会在现场透过立体呈现张爱玲的居家空间，让书迷能更贴近这位奇女子的神秘世界。也希望这次策划这个所谓的爱玲进行式，能够凸显张爱玲作品之中她对于人生的、对于别人的、对于自己的一种热烈的爱的追求。这次的年度书展也将以欧陆的匈牙利为主题国，要从文化和艺术层面来探索这个拥有久远历史文化以及无限创意的国家。生命诚可贵，爱情价更高，若为自由故，两者皆可抛。这个对所有人都耳熟能详的这段话，也是来自匈牙利的名啊这个作家。即将在明年2月登场的台北国际书展，汇集这2大亮点，就是要吸引更多的民众参与这场为期6天的阅读嘉年华。记者蔡慧玲、陈立峰台北报道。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从地面天气图可以看到，封面约位于台湾北部海面一带，在封面前暖区的台湾气温还是比较偏高。从红外线云图的变化也可以看到，各地都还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在阳光持续加热之下，白天各地的高温还是普遍有来到26到29度。明天的天气跟今天还是类似的，各地都还是可以维持这样多云到晴稳定的天气形态，只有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还有北部山区会有一些局部雨的现象。不过原本预估明天晚上才通过的封面将会提早报到，使得北台湾在中午前后云量就会逐渐的增多，降雨几率也会跟着提高。因此建议要参加耶诞夜活动的观众朋友，出门可以携带雨具备用。而温度方面，由于北台湾云量增多的关系，明天白天的高温跟今天相比会略低个2度左右。不过各地的预测高温还是普遍可以有26到29度。中午前后在户外活动的话，还是感觉有点热的。而夜间到清晨这段时间的低温，预估各地普遍是在17到20度。因此在西半部的空旷地区，日夜温差是比较偏大。提醒您要留意气温的变化，并适时增减衣物，以免着凉。最后要提醒大家的是，在西半部地区，还有离岛的澎湖、金门、马祖，还是容易会有些低云或雾影响能见度。有交通往返需求的观众朋友，建议出发前先确认航班资讯，行车也请注意安全。以上资料中央气象局提供。明天白天，台湾各地及澎湖、金门大多为多云到晴，只有东半部地区、北部山区及马祖有局部的短暂雨。接下来就提供给您各地的气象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园、新竹、苗栗地区低温16度，高温26度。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嘉义17到28度。台南、高雄、屏东、恒春低温19度，高温29度。宜兰、花莲、台东、兰屿19到28度。外岛地区来看，澎湖、马祖、金门14到24度。明天的空气品质又是如何呢？来看空污指标。北部竹苗、中部云江南以及高屏是普通。宜兰、花东、澎湖良好，马祖、金门是普通。以上就是今天的公视晚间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中国深圳发生严重坍塌事故，深圳当局表示，这次受灾面积高达38万平方公尺，目前仍有76个人失联。中国的超限开发到底有多严重？中国维权律师蒲志强因为在微博发表有关昆明恐怖袭击，还有温州动车的评论，被中国依照煽动民族仇恨以及寻衅滋事罪判刑3年，并取消律师资格。中国的环保、言论自由跟族群对立问题，今晚8点有话好说，深度分析。总统大选赢得凶，政策支票满天飞，社会有期待，全民要监督，辩论场上说清楚，治国方向在哪里？领袖魅力比一比。全国第一场总统候选人电视辩论，12月27号下午2点，公共电视完整呈现。小朋友，你喜欢享受食物的美妙滋味吗？你想知道如何饮食可以兼顾美味和健康呢？吃了哪些食物可以让你灵巧有活力呢？2016公视寒假游戏本《探索食物秘密》要带你探索美味营养的食物。想让孩子在假期里探索食物秘密吗？亲爱的老师和家长，赶快上公视网站申请哦！
我就是很执着，不是十全十美的人。做我自己就好了，我不喜欢被人家指指点点。我就是自己照顾小孩这样子，因为其实他常常不在，他会跟你说我是去工作啊，我又不是去玩，蛮恨的，也有会想要分手啊。爱的万物论每周一到周三晚上11点，好好看看我。